大家好，欢迎收睇 YouTube。今次咧系要用呢一个手机嘅疏油层，手机上面玻璃嘅疏油层。我哋有一个 Sony XZ2 嘅一个机壳，首先呢拎出一号剂，是一个清洁剂来的，然后呢用抹布，用抹布清洁这个均匀，抹个整块玻璃。然之后呢拎出二号剂，二号剂就是这个纳米疏油层的膜啦，我哋喷走去。拎出另一块布，是用这个是疏油层的布，均匀涂抹整块玻璃。静止10分钟，等待固化。快一啲就可以用风筒，所用的是冻风。完成第二步骤，进行第三步骤，用热风吹2-3分钟，令到它完全这个固化。啊，依我所知啊，两个机型是压这个几多秒的。好啦，而家已经2分钟啦，然后的确吹到好热啊，就咁2分钟狂吹佢。OK， 我哋抹一抹睇下点样。试一试水先，系啦，呢个咧，即系呢个手机装用咗呢个壳咧，都用咗成年噶啦，1年半左右就会甩嘅呢一啲挂画袋嘅磨擦，始终一种你真系见唔到嘅一种喷漆嚟嘅啫，而且挂画袋咧又系会甩色嘅，的确唔系系甩咗漆嘅，滴水成珠。看到变成猪嘅，已经成功咗。